挑战：把相机放到胶囊洗碗机，看看怎么工作。洗碗筷、洗海鲜、洗化妆刷、洗水晶灯、洗果蔬，甚至洗玩具，居然都能洗干净。可是厨房太小没地装，弯腰摆放太费劲，洗一次要等几小时。3口之家就几个碗，开大洗碗机太浪费。这些难题，立上胶囊洗碗机全给解决了。它的机身竟然比咖啡机还窄，仅28公分，瞬间盘活水槽旁的闲置小角落，不占空间，不用弯腰，插上通电就能用。放餐厅能当果盘清洗机，拿客厅秒变玩具消毒站，甚至能放在露台，聚餐完直接就能清洗。胶囊外形颜值在线，放哪都好看。外观小，容量可不小，一次能塞下25套件餐具，一家3口的饭后餐具大胆往里塞。更惊人的是，15分钟就能搞定，电视广告都没看完，碗就洗好烘干了。那为啥它效率如此高？原来背后藏着硬核黑科技，4B 风暴扫洗技术，搭配10万帕水压，整机无死角冲刷，哪怕单根碗也能轻松搞定。还有70度高温热水洗，重有重无的盘子出来也焕然一新。洗一次碗不到4升水，不到2毛电，还会智能投放洗碗液，精准控量洗得干净，压根不用我操心。除了洗碗，它还能24小时不停歇干，从不拒绝，万物皆可洗，还能给宝宝的奶瓶、餐具深度消毒，3重消杀，杀菌率高达5个9。我这个当妈总算放心。没空间它能挤，智能头它精准，人口少它不浪费。立上胶囊式洗碗机2.1，洗得快又干净，这才是解决人少家庭的洗碗救星。